雄狮偷袭花豹的精彩瞬间，就在今天中午。一只花豹躺在树上睡午觉，没想到花豹打呼噜的声音被附近的雄狮给听到了。雄狮看到是花豹在树上睡觉，雄狮顿时就高兴极了。于是雄狮悄悄地朝着花豹走去，而此时的花豹正在梦里与周公约会，殊不知他即将大难临头。很快，雄狮来到了大树底下，雄狮抬头看到花豹还在打呼噜，雄狮的心里美滋滋的，他准备趁机偷袭花豹。只见雄狮观察一会后，他突然猛地跳到树上往上爬，然而雄狮爬树发出的声音还是被警惕的花豹给听见了。花豹起身查看情况，发现一头雄狮已经爬到了树上，花豹顿时就心慌不已，他的四肢不自觉地发抖，随即树枝不停地摇晃。雄狮趴在树干上，嘲笑花豹太胆小。花豹一听，他突然猛地从树上跳了下去。雄狮见状，他顿时就傻眼了，他没想到到嘴的花豹就这样跑了。就当雄狮感到失落的时候，突然雄狮抬头看到了花豹藏在树上的风干牛肉，雄狮失落的心情瞬间变好了。只见雄狮嗖的一下爬到了风干牛肉的面前，接着雄狮叼起风干牛肉从树上跳了下来。花豹见状，他趴在地上朝着雄狮咆哮道：“你这臭雄狮，真是个偷吃贼！”